对不对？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。帅哥给我买1000斤腊肉，大哥，咱这压根儿也没有。大哥，那你要是这样似的，出手都这么大方了，是不是应当整点小礼物？感谢我幸福美满关注主播，谢谢。你出手都1000斤1000斤，那是不是应当整点小礼物啥的？你看这边啥，哈尔滨红肠开始摆摊了。有些东西咱说这早餐，这些都是早餐店，早餐店找不到。欢迎夜虎年苞米来了。感谢我幸福美满关注主播，能给主播点赞的来，哥哥姐姐咱们点波赞。左上角小黄心有人气票的，能不能来上2个人气票？比昨天冷吗？现在这么说吧，它温度比昨天冷，体感上跟昨天差不多，没有风。感谢老妹儿送了3个闪耀，感谢我72小老妹儿加入直播间。看看这儿，在哪儿啊？沈阳市沈河区小河堰早市，纯东北大早市。现在刚来，还不饿呢，一会儿吃大姐。刷几个花，给你买了，那可不，你怎么也得表示表示吧。一个大姐在上来就要吃让我吃地瓜，这一早上吃不下去呢。早上好，欢迎辣条。你看看这儿，欢迎小辣条，咱有灯牌都送个灯牌来，大哥大姐们，欢迎幸福之路大哥，感谢哥哥姐姐你加入直播间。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，开始有好吃的了吧？看热乎大馒头刚出锅的，再给你们抽根烟。感谢我梦想大哥，感谢我梦想大哥送的点亮灯牌啊！对不对？大馒头热气腾腾，看啥样？刚出锅的啊！过不过瘾？想不想吃就完事儿了。一会儿的大馅包子也要出来了。这是纯大馒头、大花卷、小花卷，各式各样的。来吧，给主播点点赞。今天冷不冷？那能不冷吗？你看那小老弟穿就穿这么薄，他没穿羽绒服都。你说你特别是上早市来的朋友们啊，一定要多穿点，你穿太少了，一会儿老冷了。对不对？欢迎哥哥姐姐们。你看这条，这一大片，早不早？12点半就开蒸，一直蒸到现在。感谢我会长大的送的小心心，感谢我会长大的送的小心心，谢谢。他家有菜包子没？没有，就是馒头。他家只有馒头。馒头花卷你能看这些东西，什么馒头了、花卷了这些东西，没有包子。其实这是沈阳哪里？沈阳市沈河区小河堰早市啊。沈阳市沈河区的小河堰早市，欢迎哥哥姐姐们加入直播间。咱有灯牌的一个大哥大姐、老弟老妹儿，咱送个灯牌。感谢我805用户805送的小心心。我现在亮了4颗小星。你能给主播点赞的呢？咱们给主播点小赞赞。感谢我自然。你搁这跑步的大姐，这不都跑起来了吗？跑步锻炼身体的。早市现在早市人不多吧？现在早市摊位还没摆完呢，可不人不是说特别多呢啊。咱们本地逛早市的一会儿才能来呢。现在都在摆摊儿，此时此刻在摆摊中。感谢哥哥姐姐们，感谢我墨迹了，大姐又送小心心了。今天早上我收的第一个小心心，这不出了一个什么玩意儿？什么首次点亮不是什么东西，我没整懂。感谢能不忆江南啊！关注主播，谢谢关注。各式各样，这不都在准备中吗？吃啥找啥，咱就来呗，是吧？
大哥大姐们、老弟老妹们，咱吃啥找啥，咱就来啊！感谢大家关注了主播。现在是不是来了摆摊先扣大伞？